大家好，阿弥陀佛。现在我们念这个第十八页，三千劫难，五千劫难，拉将军巴多拉尼迦族。大吉亲孙吉贝孙南吉卓兰贝吉三吉卓巴修三吉切当初吉宗南巴尔多达内加尊大吉亲孙吉贝孙南吉罗拉宾杰三杰卢巴修中文如佛真法深深深自真不得无归依何以自是天公的为人人生言成佛圣贤当杰德瓦当德维就当德白就起东安当东安吉就当扎瓦就起东安拉美别德瓦当巴明扎瓦就起尼人恰当尼当扎耶当年心不拉那白就起圣贤当前的瓦当的边就当的就起东岸当东岸也就当扎瓦就起东阿拉美贝德瓦当巴当美扎瓦就起尼人恰当尼当扎维当年心不那巴就起因一切有心极乐极乐也因一切有心离苦集不离无苦自妙了因一切有尽人作在身上度大病当舍第二十四喇嘛当公布结尽将别养了向三楼刚给路的真言真正你的难的热色今年真根之间之间你见都高的帮子刚的是被真人骂的没多么懂爱几次着作刚不见得的这眼来这就样的说如得的这这你莫你乱的这样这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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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念大姐在就得了这眼的的做家人都一个就这就当就念见的大的门子将被养了人都的中文顶礼是真的所有有义务，以此经而来。
Listening teaching with the pure motivation. 请以纯净的动机来听取法教。And we have to think how fortunate we are. We got this human precious life. 如此思维着，我们是多么幸运啊，有着这个暇满的人生。And also, all the good circumstances that we have a freedom to learn the Dharma, and we have also, meet up with a very profound teaching. So all this is
good opportunity for us. So think again and again to remember yourself, how wonderful you are. 不断地思维着我们有这么好的环境，我们可以自由地来学习佛法，而且又遇到这么好的、这么殊胜的法教，然后我们这样一遍一遍地提醒自己，我们这有这些机会真是太美好了。Because so many too much comfortable, easy life, so that's why ourselves we didn't recognize how opportunity, how wonderful we are. So we forgot ourselves. So in that reason, time to time compared to other how wonderful we are, time to time compared to yourself, you have everything. So therefore you have to satisfy yourself to recognize what you have. 可能我们的生活还蛮舒适的，所以我们就会忘了其实我们拥有这一切是非常美好的。如果我们跟别人比较一下，我们就会发现我们真的是很有福德。你比较印度人，你也可以比较 Africa 人，你也可以比较 Middle East country， then it's, we are like a heaven， but we all the time complain 啊，国家不好哦，总统不好哦，什么什么不好哦，一直抱怨，一直放。到家里的时候，家里哦，父亲不好，母亲不好，什么什么不好，全部都不好，不好，不好，不好。你自己心里就是原来这样子不好的缘故，就是什么看到就是不好。这个就是你自己的问题，不是国家的问题，这个不是家里的问题。不好意思。所以我们因为想到那些印度或非洲的地区，其实我们像生活在天堂一样，可是我们却还是会去看到不好的地方，抱怨社会，抱怨国家，回家又抱怨家庭父母如何不好。我们其实要去认出来，然后去觉得我们就是要对自己这一生要觉得有这样的条件要很满意的。So therefore, time to time, pure perception is also very important. Pure perception. 所以时不时的，我们要有这个纯净的这个感知，这是很重要的。Pure perception, 清净心，就这个也很重要。特别你学这个这些密续的部分的时候，你的脑袋就是一定要有清净观、清净心，听懂吗？ So without this pure perception, so you always created so many negative emotion and negative karma also.如果没有清净的心的话，我们就会一直在制造负面的情绪或造业。OK。So, day, moment by moment, day by day, moment by moment, keep repeating, reflect yourself. Need, how to say?Your pure position is right or wrong, consata. Or your renunciation is okay or not. Or Buddhism, okay or not. All this you have to think yourself, reflect agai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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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gain. Then you will wake up from that.所以每天时不时的，我们要常常返回来观察自己，关照自己，有没有清净心，出离心够不够，菩提心够不够，
就是要这样常常的关照自己，观察自己。可以克服不过，很重要。昨天上堂课讲的皈依跟发菩提心，if you don't have a time, not necessary to chant 皈依。If you can, of course, 你念皈依经，然后观想，这样。如果你没有时间，你没有念到皈依经的话，但是你一直来可以想，你椅子上坐哦，可以去路上的时候，可以坐椅子上的时候，你的面前佛法山 ，or maybe 生根本 ，or maybe 你自己的上师 ，or 纯正的上师，一些观想，真正的我的面前在，然后 you are full of devotion towards to them to taking refuge, and you are under.Taking refuge in Buddha Dharma Sangha and all the object of the refuge, and at the end they dissolve on you, and you and the object of refuge become one and rest on that. How wonderful, really! Just do it, just think it, just feel it. It's okay. Same meaning. 如果有时间的话，能诵皈依偈是很好。可是如果没有诵皈依经，同样可以观想，可以这个皈依的心。那如果这样没有的话，但是如果没有时间，可是如果我们已经很了解皈依的意义了，那我们随时都可以想到皈依的意义，即便在外走路、坐车都可以。我们随时只要充满着前进心，然后很真诚的就是皈依三宝，然后三宝上师在头顶现前，跟自己融为一体，这样子安住的话是很美好的。Okay, and then the second is a bodhicitta. So bodhicitta is really, really one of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n the Mahayana teaching.菩提心也很重要，菩提心是大乘里面很重要的一个部分。最最重要的，如果没有菩提心，你修习什么都就没有一样的。你 your is like a 菩提心 is like our heart。你的身体里面有心，有心脏的话，你的身体的方向有；没有心脏的话，你的方向没有，对不对？So your body function is not there. In 大乘佛教里面 Mahayana Buddhist teaching, without this Bodhi心 is like a without heart being. 菩提心就像我们在我们的身体上心像心一样重要。如果没有心的话，好像做什么事都没有方向。没有一个方向去前进，所以菩提心方向，方向，方向 ，not direction， 方向，奉献，奉献，贡献，贡献，这个贡献，所以贡献，贡献，是不是？功能，功能。OK， 是是是，功能。OK， so， is without it, without this Buddhism, they have no any function in Mahayana。在大乘里面，如果没有菩提心的话，就没有任何作用了。So therefore.菩提心 is very important. 所以菩提心很重要。So that's why I, whenever I started, whenever I start the teaching, and start with the 菩提心. Remind you, reflect on yourself. 所以每一次在上课的时候都要提起菩提心，就是为了提醒大家。看看自己有没有升起菩提心。
But you might think, ah, why keep always saying this Buddhism Goyi is very boring. 但是大家可能会觉得，为什么都要重复皈依和菩提心啊？这样一直重复，蛮无聊的。It's very important. That's why 重复。因为非常重要，所以要重复。为什么我们皈依念三遍，发菩提心念三遍，其他一个念就 OK？ 其他一遍。一遍就 OK？ 为什么？那是他这些就是最最重要的事情，所以念的比较多。意思听懂吗？啊，所以。啊、我也平常提醒一直菩提心怎么样皈依怎么样这些然后、啊、我们觉得、啊、我已经动了这个概念已经动了为什么一直提醒我们动的就是 只有来到脑袋里面动而已 Your understanding is only conceptual brain understand but your feeling didn't understood yetWe are feeling habit is since beginning last time to until now, is the millions of the tick habit in there. 对于这些，教导菩提心皈依等等，我们其实概念上都懂了，但是我们的感觉上是不懂的，因为从无始以来，我们的习气是非常厚的，非常坚固的。So therefore, repetition is also, it needs a lot of time, it needs a lot of things. So many repetition, repeating, antidote for that. 所以我们要大量的重复对治这个厚的习气，这是一个对治这个习气的方法。你听懂吗？So now we are all is like a plastic, like a machine. 我们现在很像机器人，或是像塑胶一样。没有 heart. 没有心。但是动作。但是都可以在生活上运作。你听懂吗？所以有菩提心的人，就是人有 heart 一样。所以有菩提心，就好像一个人。从没有心变成有心一样，有感觉的。什么有问题？什么有发生？什么其他的所有的这些痛苦、辛苦，会有感受得到，就是这个人有菩提心。如果发生了怎么样？你什么都感觉没有。所以我们为什么脆弱啊？这些缘故就是你感受不到。他们的痛苦感受不到，他一个就是东西一样，一个食物一样这样子来吃，所以你感受一种也没有，所以这样，这个意思就是你是或者你是鬼，或者你是 plastic sort of like a machine， 像鬼一样没有感觉，或是像机器啦，像塑胶一样没有感觉。鬼有感觉，但是感觉不一样的感觉。它是鬼的感觉。OK。等你啊 ，sorry。So therefore, feeling understand is very important. 所以我们要去感觉到那个了解是很重要的。Understood about feeling is very important.去理解那个感觉很重要。Only understanding in the brain is not enough. 只是脑袋思维是不够的。So that's why in the Buddhist we say fast listening and then contemplation and then meditation. 所以佛教常常是说先听闻，然后思维，然后。如此的禅修，禅修的意思这边要感受到。平常我们听知道这个就是在思维而已，
没有感受到，没有参修过，透过参修，然后才能有感受。大家听懂吗 ？So this is very important. 所以这非常重要。So okay, today our topic is 第三十一页。马下第八句言几把的，下日送信给人罗安佩，宁宁下那没打第八没，没三国言去追当从。最下面一些。罪业虽小不忏悔，不忏业亦重，岁月迁流，罪业亦随增，至心忏悔，则无不善业。Okay.So here talking about confess. 所以现在要开始讲忏悔。忏悔，忏悔的部分。上一次的就是皈依感发菩提心，然后 this time is 忏悔的部分。So in order to liberation or realization. 为了要解脱，为了要证悟。They have so many. Then the how to say the main obstacle is the sinful and all the obscuration of negative karma and obscuration. 在解脱或证悟的当中，最主要的障碍是业，业力。Obscuration 跟障碍，跟障碍 ，and sinful action， sinful， sin， sinful action， 第八，第八了，干了嘞？罪业 ，OK， 罪业。Okay. So therefore, these things are the mainly obstacle for the liberation and enlightenment. 所以罪业是解脱和证悟的障碍。So these things, we might think, oh, I don't have not so much.Negative commands and the sinful actions, all this is now everything okay. I also didn't do so many negative things. We might think this way. 我们可能会这样想啊，我应该没有很深的负面的那个业力或是罪业吧。目前一切都还蛮好的，我也没有去造什么业。是啊，是不是？我吃的就我自己努力来做吃的，我做的就是我很认真做的。我也没有很多这些不好的业，我没有造作很多不好的业。我们常常会想这样，你现在这样子没有错，但是我们在轮回不是只有这个人生当中，所以 we are since beginning less time to until now.Is a millions of millions, billions of countless lifetime to until now. 我们从无始以来到现在，有数不了我们的，我们过了几世是数不了，非常非常多。So therefore, during that time, so many negative commands and sinfuls are still exist within our alaya.所以在这么多辈子当中，累积的罪业和业力，都还在我们的阿赖耶里面。Okay, so we need to purify. 所以我们需要去净化。Purify for the past karma. 净化过去的业力。And this life also, we think I didn't do any negative actions.这辈子我们可能会想说，我没有去做坏事啊，我没有造业。But maybe in action
you didn't do so much negative things, but through the speech, through the, your mind, mental, so many negative karmas, negative, how to say, the habits that we created every day and every moment. 也许我们这辈子的行为上没有做什么坏事或造业，但是呢，我们说的话或是我们的念头意念，其实也都还在造业。我们的习性造成我们还是造了很多业的。身体的情况我们看不出来，但是口头上 so many negative karma that we earn。口头上、语言上，我们还是造了很多很多的业。我们都很喜欢八卦，是不是 ？Gossip all the time. The people are so they like very much about gossip. Why I don't know. 不晓得为什么大家好喜欢讲八卦。Because of the when you want to tell something 八卦。The time is how it goes. You don't know, just gone. Because it means you like it. 在讲八卦的时候，都不知道时间是怎么过掉的。那就是，其实意思就是我们很喜欢它。你知道吗？哦，这个什么呀？那个什么呀？那个什么 ？All this also negative karma. 这些也是负面的业。And our mindset.The moment by moment, most of our mind is a negative, full of negative, cunning mind. 大部分的时间，我们产生的念头也都是负面，造了负面的业。听懂吗 ？So therefore, so we are also compared to the in our life.Compared to the virtuous action and the unvirtuous action, 99% is a unvirtuous action. 在这一辈子，如果我们去思维比较一下，我们做的有功德的事是非常少的，而没有功德的事是很多的。99%. 99% 没有功德，99%没有什么功德。大部分就是不好想、不好听、不好念、不好看，这样子不好、不好、不好 ，negative。So therefore, unhealthy。所以这样是很不健康的。So therefore, but the Buddha said, all these negative karmas are also actually it is a bad, but bad has a one quality. This quality is what.Can be purified. That is the negative karma's quality. 但是佛告诉我们说，虽然这个我们的罪业业力是负面，是很不好的，但是它有一个好的特质，一个功德，那就是它可以被净化。它可以被净化，就是它的特殊，它的功德，它的 quality. 所以这个一个好消息。So.Today we are talking about all these negative karmas are how to purify, how to 消除掉。所以今天我们就来讲这些不好的业力罪业，我们怎么净化，如何净化。Okay. So how to purify all these negative karma through four main power like.Purify. Four main power. 四个力量。如何来净化消除负面的业力呢？有四个力量，方法有四个。方法有四个力量来怎么样消融我们的这个不好的业？我今天讲的部分就是这个。Okay. So.The first of all, I will tell you what is the four力量。首先来告诉大家是哪四个力量。The
First one is how to say, maybe you can tell. Tibetan is Nyenbo Kundu Chibitop. Okay, you can tell. 四个力量有，第一个是意志力，第二个是破坏力，第三个是恢复力，第四个是对峙力。 Okay. 第一个是意志力，慢慢，意志力，依靠的依，意志。第二个破恶力，破恶力，破除恶。Okay。第三个恢复力。 OK， 第四个，对峙力。 Through these four main power, use that method to purify. 透过这四个主要的力量来净化、消除业力。 For example, the first, the power of object. 对镜，依止力是有一个对镜。 For example, you are practice 金刚萨埵。你修金刚萨埵。 你修金刚萨埵的话，哦，金刚萨埵就是你的 main object，OK？ 修金刚萨埵的话，那就是你依止金刚萨埵，靠着金刚萨埵，你这个 object 很有 power to purify your karma，that kind of object， 就是第二个，意志力。 当你依止金刚萨埵的时候，这个本尊它就很有力量的来消除罪业，这个就是依止力。So, for example, 我们平常拜35佛来念拜忏，是不是？然后这个的时候，我们的意志力吗？意志力就是35佛来度我们哦，消融掉我们的。 不好的业，所以这个就是历史的。哦，平常我们念皈依的时候，佛法身就是我们的意志对象的力量，你听懂吗？所以各式各样的，你平常念哦，你平常上师香烟法哦，或者各式各样的本尊，你修的时候，这个本尊自己就是这个。 你的所有的业障可以消融掉的这种的，对境的力量 ，OK， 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就是，忏悔的一种的力量，忏悔 ，regret， power of regret， if you don't have a regret on your problem, your karma, your negative emotions, and you are not willing to purify. So therefore, you have to have a regret, very full of regret. To I want to purify, 怎么办？我有这个问题，怎么样解决？这种的心，这种的力量，这种的能量要有。所以第二个就是 how to purify, to these things, that kind of intention. The regret, unhappiness that you have, so that kind of power you need. 第二个破恶力呢，就是有一个动机，然后有一个非常强烈的忏悔后悔的心，对于自己做过的罪业或过去的业力，有非常至诚的心，有忏悔后悔这样子这样的力量。Oh, so. 现在我们这边讲的就是这个力量
你说，第一句就是，马下第八句呀，几把的是第一个，三十一，第一句话。罪业虽小，不忏业亦重。Without confessing it, even the tiniest misconduct become a sever. Means, if you don't regret or don't purify.Even the tiny of the smallest things, negative karma or concept or whatever, also it become heavier and heavier and heavier. At the end, full of negative karma. 如果没有这种后悔的心、忏悔的心，那么即便只是很小很小的罪，它也会慢慢变成很大的罪。比如说，今天你一个蚊子咬，蚊子咬的时候啊，没关系，它就是已经跑，就死掉了，杀了。然后这个慢慢习惯，明天后天多多来，就是啪啪啪，就全部都啪啪。然后每天慢慢，一天两天三天，你。感觉都没有，它是一个终身的烦恼，感觉都没有，就是障碍，不要，就是这样子。所以，你这种的一个，后悔的感受没有的话，从小小的一些的不好的业从开始，然后慢慢越来越重，最后面你的人生当中就是 full of。就充满了所有负面的业力，所以前面我们就说，小小的业，你觉得啊、哦，这个很小，没关系，这样子不能小。譬如说，你一个小小的窝 ，tiny fire can burn whole world, whole hill, whole country. Same thing, the tiny.Negative action can create it. Whole life is miserable. 恰美仁波切常比喻说，常说不可以因为业，造恶小而忽视它，就像一点点的小火星，它也可以造成大火灾，把城市或国家毁掉。所以小小的业，不管它的话，它会变成很大很大的罪业。So the and also.The tiny virtuous action, merit, 功德，我们觉得啊，这个小小什么都没有关系，不用累积福德就 OK， 这样子不能想，小小也可以累积福德。So 一滴水，一滴 ，so it become a full of water， 一模一样。所以小小的功德也不能忽视它，因为小就不去做。小小的功德也可以累积，慢慢累积成很大的功德。就像说一滴一滴的水，慢慢累积之后，也会变成一大缸的水。So therefore, the negative side, 小也就是你不用懒惰，要马上消除掉。Positive side, 小也。我觉得哦，他没有力量，不用想，他有很大的力量。所以我们这样角度来 maintain， 照顾自己的，怎么样消融掉自己的业的话，我们的业障清就是很简单的。OK， 所以下列诵行第二座盆是。这个演绎就是 ，as each day passes, it grows and increasing your negative karma. If you immediately not purify, not confess, and then it always negative karma increasing more and more. 所以，如果小小的罪业不去净化的话，那么随着岁月增加，它这个罪业就累积就越来越大。So then the third sentence just as a Dirty clothes can be cleansed with the water. If you are sincerely confess it, there is no need with it cannot be purified. So therefore,
If you really sincerely purify, you want to purify all this negative karma, therefore, how to say, nothing can not purify things, therefore, no way. So therefore, definitely can be purified anything. So it's like we are washing cloth, it's the same way. 所以只要是有这个至诚的心，非常至诚的心去忏悔，那么任何的业都可以被净化，都可以消除，就像脏衣服用水就可以洗干净。The question is, okay, I will ask you. 我来问大家。 Okay. 我们说我们有问题的时候，我们有不好的业，然后不会清清掉的话，还出来，是不是？这个衣服不用洗的话，也还不干净，还要洗，是不是？所以我要问你们 ，How long we will be？ How long we will be to this way? 多久我们要做这样 maintain 这样子做吗？ 或怎么样？ 我们多久做一次忏悔？ 譬如说这个衣服不干净了，然后洗干净，还它会不干净啊，还要洗。 还他要不干净啊，还要去，我们这样子要去吗？那我们的不好的业就是无量的，那什么时候可以？它是永远都不会结束的，这样子吗？这样子的话，我们要学佛法，有成佛有方法吗？你听懂吗？ 我的问题，大家听得懂不懂？这个很重要。How long you will be washed in your clothes every day？ 多久洗一次衣服？每天吗？ Maintain 这样子洗，但是没有成佛。 很讲是一许，成佛的时间什么时候？ maybe hope 没有 hope， 没有希望 ，hopeless， negative come on purify again come back。 Purify again, come back. So, we have no way to become a Buddha because negative karma always come back. And how? 这个问题是说, this is very important to know. 这个问题是说我们净化了罪业，可是又有新的造了新的罪业，我们在净化。 然后又再造了新的业，一直有，我们一直会造业。那这样我们怎么成佛？我们什么时候才会成佛？有没有希望啊？这样子就 OK 了，还好。那是人家人生一定要有功，就没有功就很孤单，<笑>这样子吗？ 你们觉得怎么样？ This question is very important. 这个问题很重要，大家要来想一想。我想要拿到这个 answer. Otherwise, why you learn Buddhist? 我们要来找出答案，不然我们学佛没有意义啊。 你也没有办法成佛，你学干嘛？你也没有办法解脱，一直这样子，一直这样子，一直这样子的话。
你也没办法解脱啊。你一个 ，for example, you take a bath one time is okay, or you take bath many times. You need to take bath many times. 比如说洗澡，洗一次就够了吗？还是其实你要洗很多次？很多次的原因就是还不干净，出来了，所以要洗，是不是？一模一样，我们业力、业障、障碍这些，今天你忏悔，哦，三世佛忏悔，哦，或者金刚萨埵来用，白沙萨埵什么各式各样来用忏悔，但是有一些天还过来，还要忏悔，还有一些天过来，这样子去的话，你什么时候会成佛？这样子成佛的机会没有，解脱的机会没有，菩萨当菩萨没有办法，没有机会，当阿罗汉没有机会，当佛也没有机会的话，我们学佛干嘛？如果没有机会的话，我为什么阿罗汉可以当阿罗汉？另外一个问题，为什么菩萨当菩萨？可能有机会吧，为什么婆变了婆？可能有机会吧。你听懂吗，大家？大家想一想，这个回答没有，我不上。下面，那是意义没有，学佛干嘛？啊、哦，这样很简单的。有没有最起的 ？OK， 怎么样？不用去三恶道就 OK？ 没有没有，总要解脱嘛，是不是哪一天就说成佛了？成佛嘛，嗯，成佛，我觉得没有办法，为什么？我自己不知道，所以我问你们了。因为很难啦。啊。说你蚊子咬你，你不自主的就打下去了。是打下去了，然后明天还忏悔，然后后天还打了。对啊。啊，还蚊子是。打完就得登革热了，就吃香蕉了。所以什么时候，要做法会？多久？没有多久，那是要看每个道场他们。所以这个，所以每次都靠近法会的话，就我们人生就是有一天就是没有了，然后法会做的机会也没有，然后我们的业障就是怎么办？阿赖耶还在，我们的心还在，身体不在也没关系，心还在。这个业障还在，所以怎么办？我们大家在仁波切面前忏悔，帮我们消业啊。OK， 这个消业，然后后天怎么办？今天可以消业，明天怎么办？然后我自己也这样 ，full of 消业啊，我自己。然后你们的消业什么可以？没有办法，我觉得学没有办法成佛。我今天开始。逛逛，去玩一玩，开心就 OK。吃饭，世界啊，或者是旅行 ，world tour。环游世界。啊。环游世界。喝酒。喝酒。唱歌，这样比较好吧？呀，吃饭。学佛的人都是很笨的人，什么都不懂，然后就眼睛闭起来，哦，可以成佛。但是可以成佛，这样的话，什么可以成佛呢？
譬如说这样，我们开始，骗自己是不是？骗自己，然后可以消融所有的障碍，是不是？所有的业障，然后我们一个洗澡还不敢进灰，然后洗澡然后不敢进这样子灰的话，就是永永干净没有办法，所以永永消融所有的自。这个，所以的业就是没有办法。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变了成佛，所以我们说佛什么都懂。我们的这个 ，how to say our mind become a Buddha's mind, so omniscient mind, knowing everything。我们的心，我们成佛的话，就像佛一样是遍知的。这个 impossible， 这不可能。譬如说，法是无量的，东西无量的，世界无量的，但是你的心有 limitation， 你的心没有无量的，你怎么可以骗自己呢？心有限制，心没有无量。譬如说，老虎，它可以 jump 很快，是不是 ？jump 跳，一直跳，一直跳，一直跳。但是，它可以跳无量吗？它可以跳世界无量吗？不会，是不是？同样，我们的心无量。看到，没有办法，所以称说佛不是什么都懂哎，怎么样？另外一个过程，我们的水弄水的时候，它可不可以 100 degrees over 100 degrees Celsius？ 它不是它一直我它是一直它可以当火吗？水可以当火吗？不可能，是不是？没有办法。让我们的心什么可以当火呢？还一直他自己的自然的怎么样，就是 go back to that original， 所以 therefore 成佛没有办法，我们放下吧，放假喝咖啡，你们水没有吧？我有水最少。 OK。 It's okay. Don't worry. Happy. Buddha is not stupid. Buddha's teaching also not stupid. 佛不笨，佛法也不笨的。所以有佛法有方法，有佛法有回答。Okay.为什么老虎无量的不能跳的原因，就是它是 based on his energy is a limitation。 老虎不能不断的跳跃，因为它也要看它身体的能量有多少，有那个限制。能量就是有限制的，但是我们心
能力不是限制的，我们信的能力就是会无量的，身体能力就是限量的，性的能力就是无量的，所以不一样。第一个，第二个，我们的心可以 transform， our mind can transform to the wisdom。我们心可以转化成有智慧的。所以为什么不会 transform to the war？ Because of the their natural, their real, how to say, their the reality is different, different natural。谁就是谁，我就是我，他们的 definition 不一样，他们的 reality 不一样， identity 不一样。水不可能变成火，因为他们的本质不一样，他们的定义不一样，他们的特性不一样。但是我们的心的本质自己不是无明，我们的心的本质自己不是烦恼，我们心性的本质自己就是有智慧的，所以可以变的。我们现在暂时 temporarily become like that， but the reality we are Buddha itself。 So therefore， 刚刚我的水感，我的皮肤感，现在我们的真正的性感智慧的皮肤不一样，听懂吗？大家了解吗？我们心的本质并不是无明，也不是烦恼，我们心的本质是佛性，所以我们的心可以转化成有智慧的。这样子跟刚才在讲水跟火它们是不同的，这样是这两者之间有是不同的，心可以转化，但是水不能转化成火，听懂吗？它的 reality 不一样，它的本质不一样，不一样，听懂吗？另外一个很重要、很重要、很重要的回答就是刚刚问的问题的。我们 OK， 今天清掉，明天还不好，不敢清出来；明天清掉，后天不敢清出来。这样子的话，永远的我们没有办法消融掉，这样子会想。看起来这样，但是所有的我们的烦恼业障，就是它的原来的 root is ignorance。 那些业力烦恼的本质是无明。 So once you cutOnce you purify 无明的话，就其他全部可以解决。如果净化了无明的话，那么所有的力都可以解决。Once you cut the your root of the negative karma, then again cannot come back。如果净化了这个业力的根本，这个无明，把它净化的话，那么业力就不会再回来了。For example, if you cut root of the tree, you cut root and then also burn it, then they have a normal branch. 就像砍树一样，如果连根拔起，而且把根烧掉的话，那么这个树是不可能再长出来。但是 we are usually most of the time we are doing just we cut branch. We are not going to cut.我们平常的做法是我们都在砍那个枝叶，可是根还在，我们没有去砍那个根。 So branches, if you today cut, some days will grow again. 所以我们如果只砍枝叶的话，那么过几天枝叶就会再长出来。 So therefore, Buddha said, all the negative emotions and negative karmas, the main root is the ignorance.所以所有的
一过。所以所有的夏加门尼佛说，烦恼业力，它的根本是无明，是这个执取，还有自我。So once you cut the root, and no more branch. 所以把这个根、这个无明铲除之后，就不会再长出枝叶了。So therefore, arahants are they become arahan because of they cut the root of the ignorance. 所以阿罗汉他们砍除了他们根本的无明之后，就没有业力，他们就会成为阿罗汉了。So they are negative again, not come back. 他们的负面的业力没有再回来。菩萨一样，佛也一样，大家听懂吗？ So therefore, we have a hope to become a liberation. 所以我们有希望成佛， because, 有希望解脱。Because we have a solution. 因为我们有解决的办法，对这个根本的无明。Solution is a path. 方法就是这个道。所以的佛教的道 ，emptiness, 菩提心 ，lazy Buddha, all this is path for the liberation. 这些全部累积功德、菩提心等等，这些都是解脱道。So all this can be cut our main problems root. 这些都可以帮我们把无明斩除，把这个根斩除。So therefore, 有方法 to cut the root. 所以有办法斩除根本。如果 if you willing to become liberation.They have plenty of solutions and plenty of hope. Whether you do or not, it depends on you. Whether you practice or not, it depends on you. But the solution is very smart there. 这都取决于在于你有没有这个意愿，有没有这个动机想要解脱。因为有其实有很多很多的方法都可以帮助我们解决。这些问题，而只是看我们要不要去做而已。我们可以去修持或不修持。其实这些方法都是很好、很聪明的方法。Okay, the smart way. Today, 今天做的一些不好业，今天消融掉；明天做的一些，明天消融掉。暂时，暂时。但是 mainly is practice emptiness to go to the root.Once you can cut the root, then no more do anything. 所以我们要用空性去对治这个根本，然后我们这样我们每天都把当天的业净化掉，如此去做，然后并且用空性对治这个无明的根本，那么就可以解决这些罪业。Okay, me ngarje diwa sendu khoshon dar geba kenan dabar lawayin detup sambe ngajal dabar ka. 往昔罪恶如吞食污毒，若生懊悔，罪业亦清净。思彼能净，我慢则难净。So, whatever you did in the past, times.All the negative emotion, negative karmas, is like you feel like you, how to say, eat poison. That kind of feeling, immediately you want to try to get some solution to purify. You have that kind of feeling. Then whatever negative emotion, negative karma, can be purified.Because of your urgency is there. 对于过去所做的业或是不好的情绪，我们有强烈的感觉，好像吞了毒药一样。然后我们有强烈的动机想要去净化，那么这样的话就可以被净化、被消除。
But you think, ah, it's okay, 慢慢 maintain 就 okay 啊，好点就 okay 啊，一直懒惰，一直懒惰，一直懒惰的话，就永远都下不掉。So therefore, urgency is very important here. 所以要很积极，很急着要赶快去消这些业是很重要的，不能拖。Emergency is very important. Emergency. 紧急。紧急 is important, but you need to know.Okay. 我们需要知道这个紧急很重要。So this is one of the 方法。这是其中一个方法。好，接下来就是 power of the promise。接下来就是恢复力，就是誓发誓不再犯。亲戚没见，能见老不假。제장깨매샹초삼번나대답을믿을자외송而后不造誓言应坚定若思造业无妨能忏悔所犯之罪难除佛所宣 So once you purify through your confession through your supplication through your prostration through your whatever the method that you useto purify your negative emotions. Once you purify, after that, you take promise. Again, I will never ever do. Since today, I will never ever kill. Since today, I will never ever drink. Since today, I will never ever do these things again, anymore. So this is a taking promise. 所以我们用比如说礼拜或是念忏悔文等等的方式来净化忏悔罪业之后就要好好的思维发誓说我以后不再造业比如说我不杀生不喝酒或是任何不好的业要这样去发誓 But you feel okay doesn't matter 我们刚刚说的一样今天已经忏悔过嘛，然后一点点喝酒一下，然后一点点脆弱一下，这样没关系，还明天可以有机会忏悔，可以去中心啊。这些中心就为了在这边，就原因就是这个嘛，可以我们一些不好业做的时候可以消融掉嘛，所以就没关系。这样子的话，就永远的我刚刚说的一样，永远的我们问题不会解决。那是你今天 OK， 明天不 OK， 还不上去，就是永远就是差不多一样的，你听懂吗 ？So therefore， 这样子方法来做的话，我们的业障永远都不会结束的。So you have to increasing your lazy Buddha 的 part is more and more more， 这个力量比较大、比较强的时候，你。可以最细的、微细的这个无明可以爬 ，how to say can cut can be cut， and since that you have a big hope， until that same thing。所以连你知道吗 ？Playing， you are just playing。就是连最细的无明都可以斩除的话，那就有我们就有成佛的希望，否则的话就是没有希望。OK。군주군디라만지우르쿰대중샤바땡기도시샤 This is the power of the object. 三宝总摄上师观于顶，其前忏悔为之依止力。So there are so many methods to you can rely on the object to be purify your negative karma also.有很多不同的佛菩萨，你可以依止来做这个忏悔的依止力。But here method is visualize your master or your guru who embodied with the three jewels above of your head. 但这里是说观想上师代表总集三宝在头顶上。So under this visualization, under this guidance.To supplicate and regret your all the negative emotions that you done, so you
you want to purify in front of your guru to bottom of your heart, you have to think that way and purify. 这样观想上师在头顶，然后至诚的祈请上师，然后忏悔，希望依上师的力量来净化业力。So that's what this is called, the power of the object. 这个就是所谓的依止力。Okay. Shaktab mangyan yidu sabavos. 忏法虽多，六字名最胜。There are so many ways of purifying things, but the best solution is in the Jingangsen, Vajrayana, they say, Jingangsado, 忏法的方法做的话最好。有很多很多方法可以忏悔，在金刚那在金刚乘的话是说，修金刚萨陀是最好的方法。Why？ 为什么？所以的佛菩萨他们没有力量吗？其他的佛菩萨没有力量吗？或者这些上师没有力量吗？为什么特别金刚萨陀？作为金白字明啊，白字明啊，我这些念的话，他为什么特别有力量？大家知道不知道？下界牟尼佛的作为念，可以消除你的障碍呀、啊？为什么特别就是金刚萨埵？金刚萨埵 is better than 下界牟尼 Buddha。金刚萨陀比佛陀还好吗？为什么金刚萨陀修金刚萨陀是金刚圣里说最好的方法？请大家想一想。大家知道吗？不知道。为什么今天大家都不知道？开玩笑。平常大家都很聪明啊，今天全部都就是什么都不知道啊，很好奇，看一下看一下。OK， All the Buddhas, Bodhisattvas, they have a full of compassion, full of love, full of wisdom, full of power. Same, they have no any different.所有的佛，所有的菩萨都具有同样的智慧，也具有同样的慈悲心，是没有分别的。同样的力量，就是一样的，没有分别。但是 ，but because of。When they become a Buddha during that time, 他们有他们的发现、发愿。以后我成佛的时候，一些众生听到我的名号的时候，就是可以消融他们的障碍，消融他们的业障。这种的一些发愿，譬如说文殊菩萨的话。以后人间，一些人很无名，很笨，很什么嘎叫的时候嘎忘记了，嘎叫的时候嘎忘记了，波叫的时候摸忘记了，摸叫的时候嘎忘记了，是波波摸波也忘，这样子就是一个讲的时候，另外一个忘记，另外讲这些很笨的，这样的人的话，他们可以请求我的名号。我的念，我的作为，想到我的时候，就是他们的智慧会可以越来越长，这种的，或者是 the wisdom 的价值，智慧的价值会比较强的，这种的他的发愿。所以，就是现在我们想要智慧的话，就是请求文殊菩萨。这个并不是说观音菩萨没有智慧的意思，不是，但是。
他自己发愿的缘故，就是这个力量不一样，事业不一样，你听懂吗？然后药师傅他的发愿就是为了以后生病的人，观音菩萨他的发愿就是为了慈悲，绿度门的话为了出藏，然后就是财神的话为了财富，莲花生大师的莲花生大师的话为了魔鬼或、哦、怎么样怎么样这些的障碍出藏除魔，听懂吗？所以但是这些不是说他们观音菩萨没有其他的力量的意思，不是文殊菩萨没有其他的力量的意思，不是他们力量全部都一样的，但是缘分不一样，发愿不一样，他们的事业不一样，价值不一样，大家听懂吗？所以therefore金刚萨埵他的发愿就是我们业障重的众生，就是他想要度这些，就是很容易来可以解决的这种的发愿。所以这边说可以消除障碍业障的方法有很多种，但是这个里面最殊胜跟最好的最容易的就方法，就是你可以念金刚萨埵的咒语的话比较好。然后这个金刚萨埵自己的这个金刚经里面说，他的作为我们在这萨埵萨玛雅曼努巴拉耶萨萨埵顿努巴顿达顿巴苏婆卡耶巴苏婆卡耶巴顿达安努拉顿巴萨瓦斯顿玛曼达耶萨瓦卡玛苏萨曼斯达米希里亚姆古鲁翁哈哈霍巴嘎文萨瓦达达嘎达巴扎玛曼达巴扎巴玛萨玛雅萨埵阿这个白字名字念 maintain 21这样子的话，没有消融掉的业障不会有。这样子他自己答应的白字名字的意思就是我们文武百政全部的这个一个总计，就是金刚萨埵，金刚萨埵就是文武百政的总计，所有的文武百政就是金刚 is within the 金刚萨埵，金刚萨埵 is a manifestation of all the 文武百尊。金刚萨埵就是文武百尊的总集。文武百尊就是金刚萨埵的化身。所以就是同样的。你听懂吗？ So therefore, 他说什么？ OK, 玛雅一度萨巴，哦，现在大家可以休息。可以。啊，这个六字名就是 Ombeza Sato Ombeza Sato Ombeza Sato， 这个也可以。然后就是那个白字，就是那个白字短咒，短咒，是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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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指那个。谢谢。我以为是那个观世音菩萨的。是是是是，但是这个里面有一些的这个解释。这个法本一些解释就是那是他自己就是观音菩萨的法本，所以这个解释里面有观音菩萨的这个念就是特别这样子有解释的，但是两个都 OK， 观音菩萨的念的也好。不是、啊、你现在说的这个六字名是那个白字名白字咒心嘛、对不对？是是，有我的意思说两种的解释，两种解释。一些说这个六字就是这个观音菩萨的六字，一些说不是，这个就是这个白字名字的断的作息啊、这样子。但是本来how to say in short is can be purified whatever the 金刚萨埵来用的话或观音菩萨来用的话，就是本来这个力量一定会有的，一定会有的，我们自己想不相信的问题。自己不相信，你什么用都用不到；自己相信的话，
就 上一次说过，果果的牙子，佛牙，一模一样。那是这个是你自己有关系的，不是说特别这个对境有关系，不是对境有关系，但是不是百分之百对境的问题，百分之百你的问题，就一般一般。OK。OK， 大家开始休息。嗯，然后，现在第四个就是，초사강양진리배자데스，尽力积聚福慧二资粮。Jala Sunam Chibi Mandalfuls 一行福德广大现曼达。大家看到吗？33页。33页中间。So it means power of antidote.这是在讲对治力。Whatever antidote, whatever antidote for the negative karma, all is actually it is good for purify. 用任何的方法来做忏悔来对治，都是可以净化业障的。For example, Guiyi, Fa Bodhi Shing, Dali Bai, Shen Mandala, Sanse Shan Yin Fa, Jinkang Sato Dan Fa Men, Bodhi Shing 来用禅修来用空性的了解来用各式各样的方法布施也好忍耐也好，六度波罗蜜各式各样，所有的累积福德有关系的都可以。It is antidote for purifying。上面说的所有方法都可以作为对治来净化业障。And also rejoice for other people's doing good things。随喜他人所做的善事善业。And the best among them, the best one is can rest in the natural mind. 在上面的许多方法当中，最好的是安住在自信当中。Okay, you can.You can make it. You can make it clear and clear with yourself. 会对自己来说越来越清晰，越来越净。Your mind is like a mirror. 心像镜子一样。So your mirror usually.Your mirror is not clean, full of dust. And then, when you want to use, your reflection is not clear there. 一开始我们镜子可能是脏的，所以当我们看镜子的时候，显现出来的也是不净的。听懂吗？你们先啊，想要去外面，啊，马上去看什么？镜子，但是你的镜子就是 full of 不干净的灰尘就是不干净的灰尘的，然后你的 reflection 照出来的这个看得不清楚。现在我们的情况这个一模一样，我们自己的性、身、口、意、
三个门的镜子都已经灰色full of dust， 充满了灰尘，不好的业 ，full of 不好的业 ，full of 不好的障碍，二障、两障，二障。So therefore， 忏悔 is purifying your mirror。所以忏悔就像在清净，把镜子弄干净。你自己的镜子怎么样清净掉？然后真正的你，在你的信心当中的话，你可以很了解你的镜子。If you really stay with your nature of mind。上次的净空有的话，你的 your mirror is become more clear, and then on that you can reflection whatever reflection on that is become very clear。说误会的意思也没有，然后对不对的一些意思也没有，然后你的佛法的道理越来越会清楚，然后佛就是。这样子的话，佛就是不会圆。Buddha is very near to you。如果能安住在心性上的话，那么镜子就会越来越干净，显现出来的也都越来越清净，就没有是非的分别，然后学的佛法也越来越清楚，感觉佛很就离你很近。OK。So, until here is talking about 忏悔的部分。目前到这里是在谈忏悔的部分。So, 已经结束了。然后接下来就是现曼德拉的部分，雷吉福德的部分。雷吉福德。OK， 措萨，加拉苏南奇贝曼德拉夫。十方如来菩萨成就众。Like a mandala offering, since they are easy to do and give the greatest merit. 雷吉布的 accumulation merit, they have also so many ways. Just now I mentioned before， 累积福德也是有很多的方法，就是像刚刚提到的，都是。Close the door。But among them, the most easier, but is very meaningful and can earn a lot of merit, is Shen Mandala. 但是最有功德、最有意义的累积福德的方法是现曼达。怎么样现曼达拉？大家都懂吧？不太懂。不太懂。完全不懂。不一定说很正确，一般人都不太注重基本上面的。OK， 这个要有藏文翻译。OK， 几张藏文翻译可以吗？지당 촉사 라나 베케촌브리스 촉 수남 세디 랑 레 메소 나 아니
저와가리는남로용어말이있어哦哦，他的翻译的，然后啊，三阶段讲就什么？他们这三阶的这样，他从你了的那种话嘞，是好嘞。那所以诸佛菩萨成佛都是依于资粮的累积。所以讲，所以讲，给初段以及给初二阶的本来家，家给学过你道嘞是。네쇼바치기포르투그말했어이즈스바不能飞아 어되니소남기소깨바기포르투그말했어只有福德资粮也是不能飞最后一个最깨어飞에쇼바깨바기포르투그말했어智慧资粮一只也不能飞最后一个做가르레스는돈이또그따와들었어아니대안하신지금아랑소지호에대한릴비기최가리이나담지지호의레지지호의그부분들에서那我们汉字会有关的那个经典修修习，那个就是智慧这样的部分。어대안하신촉사와단릴비기최가리여바이나진바땅와출름송에아니차자엘라소바든지기들와탐제디아니단다수남기소단들와여레스되니다다나먼저산지기아니구구수베천삼보숨주제니다배제선보교주라소바배종연들서탐제가릴때는중화래서나또되니미제수남기초월때는중화래있어오大家听得懂吗？啊。他会麦克风过来。啊，不是不是，还有两个，他现在找。等、啊、等。啊啊，等到三阶级看吧，看吧，接着啊。看吧，他们这高二的那中华的什么的，啊你，写了不给错的那中华的是。다르마가야세로다삼보바가야세가단다취지구세로다대는이제이신아세도탐지실업을되는중앙에서실업이소홀되는겸전될때는상계계도탐지규단계가양매벌되는중고요말이있어那依于此啊，哈，如果没有这个福德资粮、智慧资粮是不可能的，啊、所以一定要这两个资粮。OK， 等你，哦，太好！我现在我很棒呗，英文讲的话马上有，中文讲的话马上有，中文讲的话我厉害。开玩笑。等你。哦，好奇，突然很方便的。是你哦。啊。他认识你哦，在你那个。哦哦，这个就是我的不报很大。我自己骄傲，自己的不报。嗯。等等，你啊，我让说去，娘子连巴拉，赶紧。득집이양득받은집아양장고월에튀긴초니양싸고월에所以因为这样说，我们在修行的时候，我们要有顺缘，然后逆缘我们要消除，顺缘也要累积。嗯，啊，但在초사에서의튀긴초니싸의기부분이시고월에那我们累积这样部分，我们就在顺缘部分，老师现在做解释。他得了，就当说那么个초사에得了，忙不有的是。那基本上累积福德这样的方式有很多种。
아니지바다의수남기소리스那布施的部分就是福德资粮。确保不累呀，是那么个做的。那我们说供养的部分也是福德资粮。确保不累来，负担给他忙不有的是。那我们供养的方式有很多种方法。아니내가다보용수송왕수술의예비모부불려야돼야确保的是。那我们把所有拥有的部分，然后做供养，这部分是不供养的部分。啊，自己有的。自己有的。啊，自己有的，然后自己没有，但是一般的，수술을매봐现在지당아플라워를빼야보도매도빼야보도초빼야보도추빼야보도워터풀빼야보도차빼야보도강을빼야보도댄댄게야보게냐불해야되죠삼지수술의요말에인해지당을인해수술당원들은불초구를해있어那我们自己没有的部分像那个山啊花啊水啊喷泉啊我们虽然没有但是我们也可以做供养但是你听懂吗这个就是一般大家的但是这个不是别的人的，这个有差别啊。保护公司的怎么办？保护公司的，我这个想过很多次。那个是我，但是你可以这样子供养，你可以供养。这个供养的部分就是你的动机会有进步，但是功德的部分都有都没有，我不肯定。平常。应该是这个就是人家的东西嘛，但是平常我们说啊、这个动什么public park 啊、maybe 我们的日啊夜啊 star sun moon star all this 一般共同的，这个你也有权利，你也可以有供养的权利，应该是这个一部分就是你的。你听懂吗？所以，但是保护公司一部分你的是不是不知道？所以，这些你这样子供养的时候，你会有你的动机，就是会有进步。然后从这个开始，你也可以累积不断很多。但是。可不可以这样子？权利有没有就是不一样。累积布德的部分，我们自己供养的跟别的人的东西 ，OK， 这个差别这边。譬如说，你自己有的东西，你不敢供养，但是你去保护公司，你可以供养。这个供养就是真的假的。所以 我的言语这边你听懂吗？你有这个 OK， 这个佛像，好先生，我有这个佛像，我舍不得给别的人，但是你一个佛教但是什么 one statue store佛像店，OK， 你 ，OK， 佛像店那边，啊，你供养这个人，这样子，你的动机好不好？这些详细，这样子去的时候很恐怖，这个就是累积不得哦，累积不补的，你听懂吗？听得懂？什么也不觉得呢？可能那边打败呢，这个都是。如果是动机是良善的话，那是可以的。可能的也不觉得呢，这种有救，有救。就是有那个欺骗，还是有点，但是欺骗有点欺骗，还是有点不是那么动。这样子的话，看起来好很善良，但是里面就是在。我说可以供养，但是这个供养的心就是真的，真的干净，真的 pure， 真的你没有这些东西。我如果我有的话，我可以供养。然后所以现在这边已经有了，所以我可以供养这样子的心来用的话，我觉得 OK。然后自己有的时候一个也舍不得，然后那边有的时候供养供养，
这个就是叫一个看起来做黑，你听懂吗？啊，如果刚刚师姐讲这一个，您说在我们中心看的这个地址，那我们如果在那个人家私人种的花很漂亮，那我们说把这个看漂亮，那个是人家种的，也不是我们自家种的。人家种的，但是你的动机。 如果你这个花，这个差别很多。这个花，如果你有的话，你一定会舍得供养。应该是花就是为了你很喜欢供养的东西，所以人家那边有的话，你可以；你那边有的话，你一定会舍得。但是舍不得的东西，你听懂吗？ 啊，然后你的这些来用的话，我就不知道。所以我这个大部分很多想过，什么样来比较好？素净里面就是这样子讲的，但是真正的怎么样啊？可不可以啊？你听懂吗？所以这个花你们可以供养，原来就是我的，<笑>是不是？啊、哦，他说我的。 感谢。所以你们也可以供养，应该是原来就是这个目的，就是供养的，你们也可以一定会舍得。天上也不如，把这的花的，他那个人民度，可是那里有吧？那个供养其实是三百个三六级有呢，啊，那用白油公司那里有吧？那样供养钱的这个人，截图不都是？我们虽然没有这个花，但是我们心里想说，如果我有这个花的话，我也会做这供养啊。所以同样的道理，如果白鹤的公司，如果我们有的话，我们也会想要做供养，以这样的清净的心来做供养是可以的。但是很多人刚开始想这样，但是后来真的有的时候想的不一样。但是啊，我有这个一零一，我有的话，我供养我的上司。但是一零一到你那边的时候，你会很多讲话讲。 啊，现在我有很多，I loan money in the bank， 所以现在我有这种的问题，怎么样，怎么样的时候，就是保护公司永远，<笑>啊不是，这个一零永远都，你不会供养，你听懂吗？所以这些就是你的执着的心越来越强，这样子的话。 这些你现在概念想的就是假中的，不是真的。你真的真 really you let it go anything， then you can 供养 anything。 如果真的能舍得舍弃的话，那就真的所有的东西都可以供养。嗯 ，OK， 供养的真正的部分就是真正的意思就是 let it go。 Let it go， 可以舍得，舍得让他去。怎么样放下？怎么样放下？我们为什么不能供养？原因就是放不下。你听懂吗？放不下，然后执着的心，怎么开始切呢？第四句。 我们有这个执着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做放下。嗯，你可以把执着放下，你就可以做供养了。对，我有很多上师，其中一个上师是。从你那边去。从你那边去。他怎么样都这样说。 平常，有时候他说烦恼、业力、不好的所有的你的业供养出去。然后这个时候，第一次我听到的时候，我觉得我们供养就是好的东西供养啊，但是他说不好的这样子供养，这样子到底怎么样啊？这样子我。 累积不得，我累积不好的业， 不,
不太清楚。平常经里面说，你不好的东西供养，不好，不好的业，这样子说。然后他说 ，OK， 你的烦恼、你的执着、你的所有的业力不好东西全部都供养，好的、不好的全部供养。后来我了解，真的，这个意思很深。一个佛菩萨来讲的话，佛菩萨来讲的话，他们没有差别，好跟不好。他们的目的就是只有把你的执着的心放下掉的话，最供养就是这个。所以你的现在的所有的你的问题，就是应该是为了执着的心的缘故，为了依故，自我的缘故，就是。什么都放不下，让你的烦恼也放不下，不好的业也放不下，你听懂吗？如果你这些全部放下的时候，真正的供养的意思就是，你可以放掉，你把这个骨头，就是把这个执持啊，这个执着放掉。等你真把这个说呢，等你怎么去？让心给 pure 下去的话，可以把执着放在自信，就竟然变成清净了。你听到吗？等你叔叔给他上个卡里，那他们就吧，那不负责了 ，best 供养下去的是。所以，如果可以把这个不管是好坏的部分把它放下的话，对诸佛菩萨这是最好的供养了。那自己也会感到很放松。你听懂吗？我们很多不放松的原因，就是为了执着的缘故，抓着缘故，抓，一直抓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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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紧绷，然后就是越来越压力越来越大，然后这个身口意全部都越来越重的感觉，业障的角度也很重，然后这个上面就是气脉明点全部都就是很差，应该是很紧绷的原因，应该很执着的原因，你听懂吗？所以要放下的时候，这个帮助真的不可思议的，说。最重要的、最主要的供养的目的，就是执着的心，好住怎么样把消融掉，就是最好的供养。供养的目的也是这个 ，OK。他对那呢，基当错杀的，他蒙不有为那呢，门头破的被阿婆勒送了。基本上福德累积福德这样的方式有很多，但是你说现曼达是其中的一种。那既然门道的了，他蒙不就给不些呢？被蒙不认识。如果广大的说的话是蛮多的。那你既然门道告诉确别门道是的，主别门道是你有的。如何是确给你在？确别门道就是供养的一个门道了，另外一个就是你自己的修行的一个门道了，有两种。一个是物质的部分嘛，物质的部分；一个是自己修持的部分。好吧，两个都一样，但是他们供养的时候，一个就是在这个贪嗔当中的一个，门道了，你们看过吗？大家看到这个一个房子，然后房子上面有一圈，这个一圈三圈就是代表就是三千大世界的意思。然后上面的最高的这个就是须弥山的意思，然后就是这个下面的房子，这个就是一个我们的这个地球的意思，这个最后面的地球的意思，总共就是所有的这个三千大世界里面的所有的众缘的所有的好的所有的东西都就供养的意思，你听到吗？然后这个有两个部分，一个就是有
这个佛堂那边，一个就是自己那边。然后如果你念自己修行的时候，不是这个三圈都不要，只有一个房子，然后这个上面就直接迷也好，这个猪这个等着越南这个都有那个谷类的种类，谷类的种类都可以。rap 猪呢，亚波猪呢 ，gold diamond 珊瑚，那边不是人情的，是干娘哥哥的。那最好的部分有像金啊、银啊，然后那个珍宝、珠宝的部分，那是最好的。非常最好的一些庄严的东西，一些尊贵的东西，就都可以这样子一直供养，一直供养。这个就是学供养的，怎么样？以前很多上师们他们，布施的时候学布施的时候，这个说这个东西给这个，这个说这个东西给这个，他们会写，听懂吗？一模一样。现在一直念先曼扎拉的一轨。然后这个内容心里了解，然后一直供养，一直供养，一直供养的意思就是你一直，你可以学布施，你可以学布施，你可以学供养，你可以学供养。这个金银珊瑚啊，各式各样的这些的宝贝啊，尊贵的东西都可以舍得一种的，一直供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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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意思。如果你没有这些尊贵的东西，你也可以一些这个稀多的一些宝石嘛，这种也可以。但是这种供养的时候很吵，哒啦啦啦，咯啦啦啦，这个上面。所以现在我们用的就是五谷米啊，五谷米啊，然后一些我们可以吃东西的。但是药有很干净，干净。然后这个药做的时候怎么样做？这些清清楚楚讲的话，我们要这个东西有比较。下次看到我有的话可以带来，然后可以大家怎么样做 ？OK， 像今天突然我也没有带。然后这个简单来做的话，中间就是你，譬如说一个谜，第一个就是这个方子弄干净。巴住仁波切说，这个其他衣服用哦，或者其他的东西用干净不行。他说一定要有锁，这个有传统的，这个你自己的锁，这个这样子。但是锁要有干净啊，谁不干净那边说那边不干净，锁干弄干净，然后干净的锁这样子一直磨一直磨，这个也可以清净啊你的身体的一些不好的业障，这样子。然后三个四个，我们本着萨多萨玛雅曼诺巴拉耶本萨萨多蒂诺巴日达卓卓梅巴瓦苏布卡耶梅巴瓦苏布卡耶梅巴瓦安努拉多梅巴，这样子把这些名字来用弄干净。这个意思就是所有的这个你的供养的东西就是让清清掉，很干净，擦干净。那干净了以后就是，然后就是你放一些米中间，这个中间的代表就是须弥山 ，OK。然后东下的绿帕布，东什么东胜深圣州是不是？下的绿帕布洛赞布林，他是那个四周，努巴朗杰。那个南方是什么？南山护手。江城明年。北方是什么？卢巨日推手。啊，这样子，中间就是西明山，然后这样子，然后，吕党立法阿亚党阿亚先约定的来，中间的一些山这样子也有，但是我们很短的。供养做的时候不用整个三十七的曼德拉方式，不需要，就是这些简单的一个中间就是须弥山，然后东方就是南方 东方
像里巴波、洛赞布林、东方、南方三方这个四个，然后就是日夜、日夜、日夜、sun and moon， 就是这样子七种的曼德拉，这个代表就是整个世界已经有了。嗯，你这样子做，然后一直做，一直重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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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做，比如说。 嗯，三十八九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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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九
有 一种什么都可以供养的，心里就是舍不得，然后你就是假装做，这样不对，要有方向，放下。Last time I was in Nepal. 之前有一次在尼泊尔。以前，很久以前。然后我平常大部分就是寺庙里面上课、教授，但是冬天的时候有两个月就是放假。就是这个寺庙就是放假，那我又比较有空，那我想，我想要做一些现曼德拉，但是现曼德拉的做的时候，你一个很好的，刚刚说的对境的力量非常好的话，你的功德就是不可思议的。所以很多人去布迪加亚那边啊，然后大礼拜啊，或布迪加亚那边去现曼德拉这样子用。那我想去布迪加亚那边最好，但是我还有很多事情在尼泊那边，还中间要做很多事情，所以我做尼泊那边非常好的一个塔，叫玛严塔，莲花生大师跟国王智宗德尊他们上辈子做的一个很有名的玛严塔。然后玛严塔旁边我做曼德拉，每天做那边曼德拉。然后这个外面不是这个曼严塔的里面可以做曼德拉的做的地方啊，可以大礼拜的地方很快 ，very peace， 很平静的一个地方，然后做那边。后来一点点累了，然后就是我去绕塔，上个绕塔，然后过来的时候，我的曼德拉这个食物啊，曼德拉粉啊，这个曼德拉的这个一圈一圈的这些粉东西全部都不见了，怎么那么神奇？怎么那么生气？看眼睛都看不到，原来眼睛很小，还最变了最小，开玩笑，一直生气，怎么谁带走啊？怎么样？然后我生气就是我可能去外面 maybe 新的买或怎么样，就是去绕他。那我想。想一想的时候，我为什么做现曼德拉呢？我做现曼德拉的原因就是为了布施，为了供养。那我现在自己就是这样子做的，就是 play 而已，就是一个开玩笑而已。你真正的拿供养的时候，你舍不得的话，你的供养就是假的。所以
啊，后来我这样子慢慢了解的时候 ，OK， 最好。我一直供养，一直供养，什么诸佛菩萨都没有拿，我的供养 reject 吧。今天他们已经拿了，诸佛菩萨好，众生好，各式各样的好，已经拿了，最好，就是很高兴。然后我去那边找一些现买的一个新的买过来，然后就是一些米、五谷米这种的一些过来，然后上面去。啊，我怎么到了在那边？奇怪。然后我这样子看的时候，一个人就是喂，这样子一个我的以前同学一个，然后他说。我检查一下，你的仙人门的了，真正的门的了。我看到你的脸全部都红红的。刚刚他那边就是躲起来看我，嗯，这样子，你听懂吗？这个故事的意思听懂吗？真正的意思就是要放下。不是说啊，你一直念一直念，这个就是在学的，怎么样放下，怎么样布施，怎么样供养一个方法来学的。同样，你有这种的心，一直可以供养的，可以供养的，可以舍得，可以舍得，可以 releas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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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et it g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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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种的心要有，这样子有的话。你的执着的心越来越会轻，你听懂吗？这个就是最好的一个曼德拉。OK， 初住三界将生诸多处，八度灭将加利维莱王灭，让了王古的居士明安那三界故里喇嘛噶真切。这个就是三世相应法的部分。十方如来菩萨成就众，虽然无量无福能亲见，为我灌顶教序是秘诀，上师恩浩恩胜于诸如来。这个部分非常重要。吉拉吉扎瓦拉玛雷松人，上次讲过，加持的根源主要是那个上师。对的。이담라진압메리라고요말해칸둘라진압메리라고요말해이니후法라진압요말해라고요말해不是说本尊空行护法没有加持，不是这个意思。이나양멘리소스진압기중흥조라고들라만의중고래但是主要的根源是上师，上师加持的主要根源是来自于上师。라마세디메소나진압기중구의콩조의용어말이如果没有上师的话，我们那个加持的根源就没有了。本来가르쳐서나나란수변증기진압주고왜나라만디기왕룽치맹아낭네그니변증디진압디라만디규네신라주고도마도변증님카도만졸라진압주도면도왔어就像我们说本尊的灌顶，我们也是要从上师那边获得上师的灌顶，还有教授，上师才可以得到那个本尊的教授的方法。所以如果没有上师的话，我们那些加持，本尊的加持是根本不可能得到的。所以说，为什么说加持的根源是上师？你听懂吗 ？So we cannot direct connection with the 本尊 ，we cannot direct connection with the 空性母 ，we cannot direct connection with the 护法。对，因为我们不能直接哈跟这个本尊沟通，也不能直接跟空行护法，对不对？所以我们都是透过上师，所以才得到这些教法的。上师就是，中间的一个，就是中介。嗯，中介，我们买房子呀，买地呀，这个是中介的人很重要，是不是？所以差不多这样的。因为进了他们这个中空，但我说进了进了的马中呢，都不一定，看人进了结果嘛的。加持所有的根源是来自于这个上师嘛，但是如果说我们在心绪里面没呢，跟干的。进了进了马中呢，满足了进了马中呢。
我们心里如果没有得到这个加持的话，那我们就没有那些证悟了解。啊，所以就了多半的解脱嘛。所以那些证悟了解就没有办法获得。他多半解完了，解完了，只能就无的。那如果要获得这些证悟了解，就是先要得到加持。他加持就完了，解完了，那闽南就了不，现在两年就无的。那加持的部分主要是我们要上师相应部法部分要好好修持。他那上师相应的，肯定是就能学过的，是呢。那上师相应要怎么样修呢？初具三界讲生诸多处，十方如来菩萨成就众，报都没讲，他三界讲就先把等着，初报都没把等着，有了的，一那样，但是他们讲，按照我是将来给国家民族。虽然是无量嘛，但是我们如果没有福报的话，是我们没有办法直接亲见的。比如说下界门的佛在我们知道，但是我们也没有办法见面他。绿度门在我们也可以想，但是绿度门我们没有 direct 看得到他。所以所有的诸佛菩萨空性护法都在知道，但是我们没有办法直接沟通他们，有没有？我们直接可以沟通到的就是只有上师，只有上师们。OK， 报的没讲教育两万枚，让了王国的巨蟹名案能三级过来拉不拉么改正去。所以现在我们所有的从上次所有的空心啊、空心魔也好，护法也好，本尊也好，所有的这些的能量、价值、力量，全部从上次那边出来的。所以上次就是价值的根本。OK。但真正的喇嘛的看这事情能公布的是呢？那这个上师要怎么样去修持呢？我们要怎么观修呢？他提了当部，说说了，德瓦亚布有我的。那首先是我们这个信心的部分要很亲近，很。德瓦亚布给我的结巴啦，拉米给坚定的好果我的。我们有很对上师有很这个坚定的信心的话，我们可以看到上师的功德。看这是好果我的是呢，哦。我让啦，但他把都忘记脱呢，其他忙不去脱不松，但是他们这样忘样，那么得了的能脱不嘞？聋样，那么得了的能脱不嘞？吃明啊，但是他们这那么空了的能脱不嘞？他有阵得了的呢，他当我还忙过，但他忙不就我还过松，但是他们这上次的个阵的呢，就话嘞，这样的得了 appreciation 就那个多啊，得了，哎。感恩全部因吧，三六九永不多啊。那我们现在，我们比较感激，怎么样感激上师？那我们就想说，我们现在得到的灌顶，还有修持、教授、口诀，都是依于上师，我们才得到这一些的。所以基于这样的理由，上师的恩德是这么大。我们如此去想的话，我们对上师的功德就可以看得见。OK， 等你，我是南京学过的，缅甸三界功德念南阳。各种三界观的拉布观，因那么的原点用呢？三界当念那样，我说了各种的什么呢？三界来讲，那么的各种七瓦的，各种的是呢？三界原点点的越不越那样？我说了三界界，具体偏头的嘛都，我是偏头头门都。那我们突然想说，如果我们想说上师的功德跟佛的功德的是一样的话，另外一方面我们就要想说上师的功德是比佛的功德更大，为什么呢？因为上师我们可以亲近他，可以亲见他，但是佛 的部分就是安德的部分就是上师跟佛陀，上师的恩德更多。恩德部分上师比佛陀更多，因为上师我们可以亲见，但是佛陀我们没有办法亲见、我们所有的佛陀的这些的教法来的原因就是 because of the 上师。上师没有的话，所有的这些好的佛的成就有的话，我们没有办法觉得到。有真的来的那边改正全部认识。所以因于此啊，所以上师的恩德比佛陀更大，我们这样想。君尊的了的呢，就借把点阿底下看着送我来是呢。那阿底下尊者怎么说呢？卓达斯，卓不错斯。朋友们。卓不难吧斯。朋友们。强求马多巴多，三界国王马多巴。还没有成佛之前。啊呢，喇嘛贵贝斯，喇嘛的国贵的。我们需要上师。
디라마들라가디는땡디베게쇼모레나怎么样何不论何时都要依止上师是非常重要的내루마도바도还没有证得空性之前아니퇴바퇴바고그래서需要文思文思需要文思部分고래서文思部分需要第一的拉面当中，肯定呢念过嘞。所以不管怎样，上师的教法，我们如何都要去听闻。아니대화탐지안서대화대화다기바대기탐지라미기투질때는중화래스那我们所有的那个快乐的泉源都是依于上师而获得的。라미기진압때는중화래스依于上师的加持而获得的。第一的가진전에대해계속말해所以我们要意念上师的恩德。배면서계속말해송这是非常重要的。대니다오나딘레길라만데게쇼보이나딘레길라만데간데시는만조곰갸고레간데곰고레스나라마의은혜这么大那我们要去怎么样去修持这个上师怎么样观想怎么样啊修习上师上的话라마타마로와시이나양도르지창도메베솔담나냠도예넨게신펠와인스下面上师即便上师为凡夫都这枪的信解金刚种持而祈请念多也能给心配合因此觉受证悟功德日增长三界共济突击因不是说为一切如来之大悲 OK 满足的那么他们会去那都是枪的那个时候那么公文的生活那么的那么的民党性大约有马的意思那我们修持的时候，不是说像上师是凡夫，不是这样。你上师就是佛，上师的三界那些大圣呢？想说上师就像佛陀那样子。这样子的话，你的价值，佛陀的价值一样的可以拿得到。这样你拿到的加持跟佛陀的加持是一样的。对呢，那么的。那如果你把上师想的是一般的神的话，那你就得到一般神的加持。那么的 ordinary 지당지미로지다나진압대민한신만토요말해서那你把上师想是一般的凡夫，那你就得到一般凡夫的加持。OK， 第二第三번啦，对呢，那么的민한那么민한신지다소나대가랑서견견양통우리所以，那如果是我们把上师想成一般的方法，跟刚刚通的，跟，而是那个一直看到问题，一直看到上师的过失，凡夫的过失。第一，第三不啦，那么的，三件，我是大头那呢，也不嘞，对面那样，啊呢，对那些是呢，观想结果嘞，是嘞。嗯，所以我们就要靠观想的部分。第一，第二是多，那么他们话就，那么可能。我说：“喇嘛的日本不热，喇嘛开始三界讲究生被猪八有热。但是呢，可能天来样三界讲究生不热，那因不那因那样，但我说闽南些南国热，但我说广东的样三界讲究生不那些广西的等这样有热。有些上师是圣者菩萨的化身呐、啊，那所以说我们在观想他的时候，我们可以想说他是圣者菩萨的化身。天天开始喇嘛他们话，我让说几不几讲热，天天因不因那样，我说广西的。”아니상제나신지다사나신지든지지검소나소설을진압주어야돼자기말에소설을또받게해야돼자기말에소설不一样不一样对啊但是有些上师或许还是跟我们一样是这样子一般的有没有但是我们在观想的时候给你刚才反正三昧当当观想的就是佛样观想的就是金刚种子一样的这样子来观想的话你的价值跟你的这个修行的力量就是不一样，所以这边说，那么他们话是那样，都是强度没被说的呢，念多一点给心配合因此。所以虽然说上师是凡夫身，但是我们把它想成，刚刚这是如上这边偈子里面讲的是金刚种子的话，如果我们可以如是的观想的话，获得的加持跟力量是不一样的。三界共济突击因不是。说为一切如来之大悲。三界那么的三界，他们这个土地让数的是吧？是啊，佛是所有的。上师是所有的诸佛菩萨的一个代表。上师就是所有的诸佛菩萨的一个圣阔意的代表。对的，啊呢，第二呢，先这个三界那么的故。上师的身跟功德，故
他的圣地就是圣众。圣众。第二呢是这个那么给送的啊你当去。上师说的法就代表这个法。刚说是佛法僧嘛。但你那么给吐的三界外的什么的。这心的部分就是代表佛，所以就是上帝的身是意，身体是那个身嘛，佛法身，身体是身，然后说的是法，然后他的心是代表的是那个佛，这样就是佛法身，上师代表佛法身。三界的观觉苏吉朗行人，那个喇嘛的观觉苏吉朗行人。那上师就是代表那个佛的本质。本质本来、就是本来不是三宝的总集。总集啊，上师就是三宝的总集，上师就是三根本的总集也是。然后那些这个喇嘛，甚至喇嘛可让人，啊，那喇嘛徒弟一旦给让行人，喇嘛给 activity， 喇嘛给成立的，啊，那看住给让行，对不对？啊，那早送的呀，喇嘛的徒弟是。上周讲说上师的事业部分代表空行嘛，亲烈的康作嘞，对，一旦的该一旦的那边吐。那个本尊的部分是上师的心的部分，意的部分。第一的三不啦，等你三界根基突起因不是，三界根基突起进了的喇嘛了修呢，等你阿难说了他的没阿难说了他等的是难过的，第一的三不啦被开始的突起进了先来讲喇叭的是。所以我们这样说，就为什么说这边说为说一切如来之大悲，就是说因为是上师代表是三根本的总集。第一节喇嘛果呢说话答确句果修王龙垂顿呢东巴当子松而马杰那。第一节喇嘛果呢说话答是，今天得了点呢，喇嘛样呢样都果，喇嘛来样呢样都说话答，等你结果嘞送人。所以这下一句说，因此观修上师而勤行，就是依于刚刚所解释的那些理由，所以我们要来如此观修。安德烈就接受完呢，说这一句了，进来安给让心给主过来送。那自己在我们心绪中，自然就会得到这样的加持。哎，说这一句了，进来让心给主说呢，等你拉面进来讲吧，这个嘛的，具备进来他们就主过来。那有了这样的加持之后，不是说只有得到上师的加持，而是这样子所有的法脉的加持都可以获得。第二呢，他三界他们这个进了边，住过的。有诸佛菩萨加持也有。等于有个人上进了住过了的呢，所属于这个念佛把他们这样喜欢吃。因为得到诸佛菩萨加持，所以我们自己心中的那些三毒啊，就自然而然就会平息。那三宝呀，基本的这个嘛的。那心里的话也感到非常快乐。本来生了难了啦，那么啦，对吧？一切也不有说呢，让心给生了淡忘，整个生不得了呗，给不着用，生不了满足着用过。那我们心中有对这上师的这种虔诚心跟这个信解力的话，我们自然而然就会得到很大的喜悦，很大的尽兴。基督刚刚开始就那那么看，甚至说自己都答。那如果不管是自己的快乐或者悲伤啊，都我们都抑郁丧失。让上师知道。Sometimes, 什么教育呢？那么来说了道。那虽然说我们有深受我们悲伤的时候，我们就提醒上师。Sometimes, 什么教育呢？那么来说了道。那我们开心的时候，我们也提醒上师。Sometimes, 命令没去的呢？那么来说了道。那我们哭的时候，我们也提醒上师。啊呢？趁你心里。在地上，在前面的脚上，管他们这样，那么也是能说话的。那我们不管是今世后世的话，我们的医护，我们都一起请上师。第二呢，是这个多难阿难的，每次的来基督来念，开始就那样，脚上热身，那么起来喇叭没三百，一再几个阿难说话的。那不管怎么样，总结来说，就是我们一心一意哈，不管是这生还是后世的所有的苦乐、喜怒、悲伤、欢乐，都依于上师，然后提醒上师。等你就能说到呢，等你进了珠宝了，听说没有嘛的意思。那如果如此的话，我们获得上师的加持，这是不用质疑的。OK， 等你确句过去，王龙垂头呢是。即入法门或灌顶讲解。确句过去的那么个真的。那我们说进入这个法门也是上师的恩德。
那么因为上师的悲心是我们获得上师的灌顶加持口诀啊。但是你一那样，但是你这个时候，但是你大德玛多先看下，我们都是那喇嘛的，把喇嘛噶，噶里那那样的喇嘛子，有那，但是他们是念着我的。如果说我们的这个，我拿到的全部已经拿到了，从上师那边。 然后现在我不管上师，他哪里去，他啥，他怎么样，就是这样子的话，你是。我们的誓言会衰退。是是，所以，东巴当时送了马钱呢？若不谨守戒律与誓言，面积毒毒送了碰耳钱。戒如药转，剧毒能毁损。你吃药，但是为了吃药为了什么？为了你的病，为了你的毒，所以你吃药。 但是你自己这个药就是变了毒的话，就是没有办法。所以你现在就是为了轮回的痛苦的原因，就是你要上升。然后上升给你的所有的药，就你以前坏掉，你弄错这样子的话，方法错，靠近错的话，就是全部所有的你的这些用不到。所有的你领受了口诀也好，口称也好。 观定也好，价值也好，什么都就是变了，就是一个毒，你听懂吗？所以，松树的西边嘛是松，所以就很小心来，怎么样来，how to保护三昧耶？怎么样保护这个三昧耶？守护我们的三昧耶戒。嗯。 松树的西边，没些松盖阳。不知详细方法虽难守，但在净土都能松而退。涉及要义于一手即可。嗯，这个三昧耶的部分就是含密续里面三昧耶的，就是100多、200多、300多这样子，很多种三昧耶不一样的。但是详细我们不了解，没关系。 总集重要的部分哪一个？哪一个？这些就是要了解，很重要。所以，即第一个就是即知、贴些、工作、落克尼，皆不如同把他们就得了去。所作宁知心、依附三宝，此合一切皈依之戒律。你看，我们的，我们领受了皈依戒，从上师那边，是不是？ 但是皈依戒从上师那边的时候，皈依的这个主要的他的法律就是什么？就是你，你，一，可能落律啊，有什么的，工作什么都想没，上面工作了，自己都得把一切全部有所呢，可能皈依给法律，肯定错误嘛的是。 如果你的身口意都完全全然的恢复，就全心全意的恢复托付给，三宝的话，那是让是没有过失的。那所以在皈依的总集话，就是全心全意的身口意依托于三宝。任何时刻不伤害他人，此与分别解脱界相应。 解脱戒，解脱戒，难落了。啊，你解脱戒的，应不着的，可是什么的？先来策划帮忙，先来那把帮忙。解脱戒的精要精义在哪里？就是不伤害别人。然后，但先来那把嘛叫完的，先来那把那样没见呐，都是说说他有多么他这样，在那里丢人。那不伤害他人的话，所有的戒律话也完全收摄在这里面。 给我他们讲，若即能让给君人，先来偏当呢，讲究什么都没得了。一切善根回向众有情，若能竭力利益于他人，此与菩提萨埵界相应。对的，啊你先来偏，先来那嘛叫我怎么都没事，先来偏当，啊你让给我这边的，先来我讲，第二呢先这个各地呢，先偏给什么当，等说呢，讲究什么的，拉不着的，懂不的，有一块的。
那前面说到说在别头解脱界的部分是不伤害他人，但是如果不伤害他人的话，我们还能够利益众生的话，还能够做回向这些种种的善事的话，发菩提心的话，这就是跟菩提界的部分，菩提心界的部分。嗯，这样子有的话，刚刚前面的这个解脱界的就是主要就是伤害不伤害别的人，但是现在菩提心的时候，这个上面更加可以帮助到别的人的话，就是菩提心的部分就是有了，菩提心不会破掉，听懂吗？请问那个仁波切刚刚说三昧耶界它是什么功用？啊，第那的你那的的记的，那的东巴的东巴的马娘巴的马娘啊。啊，第五王的人物的。对，接下来有嘞，后面有。在后面。是呀。哦，我想说刚刚。你太早了。在那么一旦埃米达，得了罗多南亚马吉那，三阿达姆斯他们就得了提耶斯，现在来了。根本上师本尊观无别，于彼若恒不起于邪见，于此一切密室即相契。密室这边。OK， 这个密续的一个三昧耶。在于那么一旦埃米，在于那么的三界我是大陀啊，一旦。我要当念白音白，就等于是大头啊！当得了老大，肯定啊，马杰呢？上岸他们是他们这样，再那么得了老大马杰，我得了 two rays， 得当得见了 two rays。那我们观想那个根本上师跟本尊没有差别哦，没有相异。如果于此，然后你也不生邪见的话，那你就是跟那个密续的誓言，然后是相契合的。大家了解吗？所以密续的部分就是上师。就是很重要，密续的部分上师是最重要的。在这里东巴丹斯丹巴拉在这里东巴丹斯亚布是有什么拉美洋是拉主古的一旦洋我主的这里看着洋看着确中的他们这样按照了巴西塞格里斯。如此具足戒律及誓言，上师加持本尊赐成就，空行复法，定除诸障碍。如此观修的话呢，这些障碍都可以获得解除。OK， 啊，第一步的开上空度，按照个的古旧语言的说，国啊龙是，啊呢，古旧语言的说，娘是连是多啊，它的明确的娘连是，的明确的 information 不变的。那前面这边的那个解释的部分，就是在那个一开始的时候有讲到那个解释的部分，理趣的部分，就是在理趣的部分，狗 Q 的部分。那后面是有观修的部分。所以到现在就是到这边就是全部理解理趣的部分，理趣的部分，然后这个下面全部就是修行的部分， okay, 观修的部分，观修的部分，观修的部分下次讲。现在已经时间结束了，不好意思。谢谢两位翻译。啊，不巴行啊，不是只有我的不巴，你们的不巴行啊。哈哈哈。他们这是巴尼，他那尼巴扎南巴，杰嘎那杰巴拉卓巴伊，是贝卓兰卓瓦卓瓦修，长住森卓仁布罗切，玛杰巴南杰。Kewa nyamba mebayang gongne gongdo pewa raisho chambal pao chikdar chemba dang kundo sambo deyande teta kunji jeso dalo jing kewa teta damje rado zanji kuzun nyebe chela dang chini minjir tembe geten minche tembe chela ji chitar ngowa mela ruba raisho谢谢大家。